我希望那个，圆角怎么样把这个地方做圆角啊？其实做圆角非常简单哈、哦，切过来之后哈、哦，这个地方就变圆角啊。圆角怎么做出来？首先第一个哈、哦，请各位一样把这一个刚刚的这个 list view 选起来。那这个 list view 怎么选取啊？其实我还是比较建议UL到UL，UL到UL，或者你直接从这边选也可以啦。好啊，选完之后它会跳出是 data row， 不这样会比较标准。 UL 到 UL 哈，那它的那个，不过如果是出现 content row 哦，就 content row 就是它的那个不一样的话，请你记住哦，确定要先选完之后，确定一件事就是说它的 data row 一定是要是 list view 第一个，第二的话如果要做成圆角怎么做啊？我们先把那个即时看一下，即时现在不是圆角，现在我已经这边先设定啊，先把它 delete 掉。 原来的话哈，是不是圆角长这样？那你要怎么样哈，可以把它变圆角？其实非常简单 ，data insert 有没有？这个地方把它改成 true， 如果你把这个地方改成 true 的话呢，它马上变成什么？圆角 ，OK， 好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？希望上面出现什么热门景点四个字怎么做？接下来哈，把它切回来，然后呢，在上面特别注意哦 ，Enter 一下。 打四个字就是热门景点，或者是说哈，你不一定要打热门景点啊，比如说你要打什么，假设你要去宜兰的话，你可以宜兰什么热门宜兰热等等啊，就是给他一个名称，我这边打一个热门景点。奇怪。 好，输入上去啊。不过输入上去之后，你及时一下，你会发现哦，哎，它跑到里面，对不对？那其实哈，你可以在热门景点上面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它分开来，这个选取它，对不对？那各位可以找到有一个属性标签，叫做，叫做什么呢？叫做 data delivers， deliver 这个选这个热门景点哈，然后它里面有一个属性标签叫做什么 data deliver 这个，哎 deliver thing 不是这个，它应该是整个选起来哦，整个选我看一下，应该是整个选起来。热门景点第一个先把字先打上去啊、哦，再来的话呢，整个选起来。我问一下，哎 ，data 在 data delete data row 啊、哦，对对对 ，data row 在这个里面哈、哦，选这个热门景点，然后找那个 data row， 它的这个记得是热门景点的 data row 哈、哦。 里面有一个，它要跟其他是不一样的。下面黑的。C。再下来，上去。啊，这个 list divider 哈 ，divider， 这个 list divider 就是把它跟其他分开。OK， 啊，比较特别哈，这个选它，然后把它的 data row 哈改成叫做 list divider。OK， 啊，试一下哈，把它那个及时看一下。 如果你把它改成 list 有没有？主要是哈，不过这个可能要稍微记，因为这个比较稍微麻烦一点点。第一个一样先做一个项目哈，然后呢直接选取它，或者游标放上去 ，data row 改成这一个，它就会在上面哈帮你增加一个，就是有点像 list view 上面多了一个名称一样。OK， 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了一个清单圆角啊，就是 list view 本身的 data insert。 然后这个本身做一个 deliver， 然后呢，最后呢哈，我们会需要一个超连接啦。不过这个箭头哈，刚刚这个地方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个箭头啦，实际上这个箭头是因为有超连接，啊，这个我想我们等一下再来做好了，因为现在我们的连接哈后面那一页还没出现，所以等一下再来看。OK， 所以两个总共会有两个地方更改，啊，等一下再来看就是下方，下方我们要做什么？有一个页首跟。 地图。
然后呢，上面会有个 icon， 不过 icon 的位置是在上面。OK， 这个地方啊，颜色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改成这个是蓝色，这个是黑色。啊，这怎么做哈？一个首页，一个地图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